好咁啊，又講賽馬貼士啊。咁啊，第一場咁啊3號啊，傑傑有福。第二場9號啊，賢者威風。第三場啊5號啊，年年有福。第四場啊6號寶城至好。第五場3號線路英雄。第六場10號桃花開。第七場2號開心5月。第八場開心指數1號。咁啊，第九場3號咁啊紫荊傳承傳令。咁啊，第10場13號喜荷寶。咁啊，第11場2號咁啊綠野飛馳。咁啊，即係11場熱門就講完。咁啊，農曆年係嘛？咁啊，希望就恭喜發財啦咁樣。